今天的任务有点大啊，家里面的电冰箱也坏掉了，我奶奶的空调也关不掉了。今天我们回老家给它修修，然后现在我要去干什么？都关不掉了。我们这里一个什么可以领什么小礼品，我现在带读者们去领小5块钱的吧。这个酱米挺好吃的，再买点回家给奶奶吃。走了，走了，赶紧开门。胡萝卜也领了一个给哲美碗，然后还领了一副碗，正好给读者姐跟哲美俩一人一个。赶紧领了，走，我们现在回家。等一下啊，我的天，这是电瓶车上面那个闸坏掉了是吧？买的什么小弹簧回家休息，走吧。趁热车，要不然赶着就不好吃了。总开关那个。怎么搞的？怎么老响呀？是一直开一直关啊。这什么情况？大概是有关不上的情况。不知道。那你这可能给它修好。我哪知道？我有。哎呦妈妈！尝尝味道，还叫我尝呢。尝尝味道，好吃。我就买了碗给我奶，这样着了，不像那样的了，滴滴的了。如果自在的，我觉得特别大你在往那动的时候，差不多。它里头就有那手动的开关，按就2秒就不按那个一下。它说那开关不就是短路了吗？它一直开一直关一直开。哎，对了。